那这样吊起来吗？能吊起来吗？我幾平常心嘅，即係因為整個活動同埋整個藝術展嘅感覺係一個幾個生活同埋幾自在嘅一個情況底下。咁相對嚟講，可能比我演唱會仲更加冇咁大壓力，隨機性嘅，即係未必真係，即係但我畫個畫啊，或者係。月亮啊，嗰啲作品可能已經知道大概係啲，咁但係即係至於我嘅蟬繞啊，電單車嘅 crystal 啊，所有嘅嘢都喺我想象以外，咁睇下到時出到嚟會點樣，開箱都幾期待。也接近了，就快二十五了，快是我們該展覽的日子。對，我是沒什麼壓力，我覺得我們已經付出了，就是也是老實說真誠。真诚，我们真的很真诚的，经过了这几个月，然后把作品出来，我觉得，我也认为他会打动大家的。嗯，所以再一次谢谢大家，谢谢所有人，谢谢华哥。